那有错宝说的话，一这个碧丛林怎么用啊？其实不光是碧丛林，包括大家用到的阿魏菌素和一系列的给花上面用的很多的杀虫药或者是杀菌药，大家记住一个定律，叫千倍定律。什么叫千倍定律呢？就是你这么一瓶兑一千瓶的水，听得懂吗？就是按照一千倍的比例去稀释。一般来说呢，园艺行业里边呢，它有一个东西叫小勺子哈。 那一般呢会送给大家一个小勺子，不是？大家那个小勺子的话，直接那一勺，因为这种药呢是比较轻，那一勺大概就是一克，明白了吗？兑一千克的水，有话说多少是一千克？就是一般正常来说，大家喝水的这种矿泉水瓶，不是？这种就是500毫升，因为水的密度啊跟那个剂量法很接近，它500毫升大约就是一斤，也就是1000毫升，就这么四瓶。 就是两升了，你像一克，对吧？你自己对着来就行了，千倍定律。然后呢，有的话说，我多长时间用一回哈？一般正常来说呢，像我们大棚里边哈，我们不会连续一种药，连着用。你比方说，我们这一堆的花，如果说生虫子了，我们比方说第一遍用的比丛林，如果说不见效果，第二遍我们就换药了，我们不会用一种药一条到走到黑的，你明白吗？就跟咱们人一样，人要感冒了是吧？ 哎，你感冒了，光吃了个头孢不管用，你还咳的头孢吃，那你不换药吗？植物也是一个道理啊，千倍定律很实用的。你像你们用到这些生根叶啊，包括一些矮桩树啊，就乱七八糟的很多东西，你按照一千倍比例去稀释，它都没什么大问题。还有一些肥料，就是那种兑水胶的那种水溶肥，是吧？你类似于花多多系列的，还有惠文的贝玛迪斯系列的这些个。 都是兑水胶就没问题了，就记住了就行。臭宝，这种勺子一般一瓶勺就一克，你像肥料哈，这个是比较重的，这样的肥料和磷酸氨氢钾、硫酸亚铁之类的，这个一瓶勺大概就有2克了。所以说你知道这个事儿就行。粉末的比较轻，一瓶勺是1克，那个重的就是一瓶勺，大概是2克，差不多就这么个底儿。千倍定律很实用，要不错记得点个关注，希望大家能够把花养得越来越好。我是老花一，养花吃展一，拜了臭宝。嗨，嘿嘿嘿嘿。